在生死瞬间，丽水一家宠物店的员工用奋不顾身的逆行定义了何为责任。当隔壁店铺的火焰蔓延时，他们心中只有一个信念：不抛弃任何一个生命。火势迅猛，前厅电线烧断，店内监控画面戛然而止，浓烟从前门涌入，小猫惊恐躁动。危急关头，店员们没有迟疑，他们一次次从后门冲进店内营救他们。浓烟逐渐蔓延到店里的每个角落，能见度逐渐变低，店长甚至在消防员劝阻下依旧带头冲进店里，只因一句因为没有人比我更了解他们的位置。最终在店员与消防员的协作下，从寄养3年的猫咪到笼中小鸟全部获救。被熏黑的小狗在笼中好奇张望，而店员们以第一时间向每位主人报去平安。这不仅仅是一次救援，更是一面镜子。当有些宠物店因疏于照看而让宠物陷入不幸时，这里的人却以生命守护生命、责任与敷衍、无畏与漠然，在这一刻高下立判。